阿爸，有钱，有钱，泰國最有錢。有位唔咯，唔係做乜嘅？但係吳松恩哪有來咧 ？YouTube 啦，按鍵冇看到哈，來，有個禮物送給你啊，來。哎，走開，你要幹什麼？重的。你做嘛啦？哦，我是要教你旅遊要注意的事項哎。你剛剛偏矮離這個幸運手鏈的騙局，我早就知道了。哦喲，你有認真看動畫哦？那當然，我聽說國外偷東西啊，那個騙財的手法很多哎。吳宗海，你應該知道很多哈。我不只知道，我自己還經歷過嘞。啊，真的哦。有一拜啊，我去意大利旅遊啊，我坐地鐵才坐1站哦，結果下車的時候手摸摸口袋，哇，手機不見啦。啊，哇，這個小偷好專業。你應該談過其他對於當道嘅手法偏移的手法，錯嗎？去港妹講啊，你剛剛也知道啊，那個幸運手環有沒有？這個東西啊，千萬不要拿，拿了就要花錢啊。還有另外一個很重要的哦，像有土博，你覺得自己長得這麼帥，路上有人拿花給你，你會不會拿？會，不能拿，拿了一樣要錢。啊，連花都不能拿，那怎麼辦呢？而且啊，他們的方法很多哎。其實很簡單啦，如果你碰到陌生人，你就趕快跑啊。那如果有人拿東西給你，你就 say no。哦，呵，可以還有乜嘅其他做的防身辦法嗎？其實青蔥悠悠就是要保護自己嘛。像你看我身上這個包包啊，如果我自己要出國的時候，我就不會這樣背，我就會把它反過來，變這樣背，像自己的小孩一樣緊緊的抱着，誰都搶不走啊，對不對？就抄給啦。還有啊，我們出國都會帶很多錢，對不對？那你錢就要分開放啊。你看有些錢哦放在口袋裡面，有一些呢我放包包裡啊，還有一些我就放在鞋子裡啊，那還有一些呢，我會放在內褲裡啦。哈，你錢哦好像有味道哎。莫鬧啦，我還有一個很重要的事情要告訴你，我認為這個是最重要的哦。現在我們出國啊，很多人不會選擇住 hotel 啊，就會找那個訂房網去找那個房子，又大又漂亮，重點是很便宜。啊，可是很便宜的房子好嗎？重點就在這邊啊，很便宜不一定好啊。也許啊，那邊的犯罪率很高的話哦，竊賊就在你身邊。哎呦，貴貴有安定一講。所以啊，你要小心啊，多查一點資料，你就不用擔心啊，就可以快快樂樂出門，平平安安回家啦。給予女罰。罰？真給人呢，好漂亮哦。你要給我錢了。阿爸有錢，我們下次見嘍，拜拜。不要走，你要給我錢。